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抱猫仔过河灯。古早的厝地大门骹都有一个河灯，连抱猫仔下过大门河灯嘛爱钱。人情味正高的农业社会，人甲人互相协助，甲人服务斗相共，拢袂甲对方摕费用，也是讨人情。若干若顺手替人抱狗抱猫下过河灯，就要开喙收钱，会去互人当作看钱拿性命的人，事事项项计较利益。这句俗谚嘛有小斗人的意思，暗示毋通逐件代志拢用钱来量，假使讲万项代志拢要以利益做考虑，失去真侪好朋友是早晚的代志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